哦，都是你啦！B102航班不是说到马尔地夫吗？这里哪是马尔地夫？是我们搭的是 A104啊，我们以为是 A， 结果是 B。AB 合约，哇！不要再谐音冷笑话，更冷了。真的很冷呢。然后又开始动一下身体。我去找衣服了。哦，雪莉，哪有衣服啦？要嘞？什么？什么？前面有衣服。哇，真的有哎！刚好了，玛丽亚。瓦力衣服，又是冷笑话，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。